收了粮食，如果暂时不想卖，放在家里又怕保存不当，该怎么办呢？山东夏津县呀，有办法，老乡们的粮食可以先存进粮食银行。山东夏津县城庄村种粮大户陈玉庆种了300亩小麦，产量让他很满意。和以往不同，今年收回来的粮食，他一点也不着急出手，而是存到粮食银行里，等到价格好的时候再卖。每年这个过麦的这个时候啊，是粮食啊价格最低的时候。我这个辛辛苦苦的种了一年粮食的这个时候啊，还真舍不得卖。但不卖呗还不行，我搁来也没那么大的地方晒去。时间长了，小麦还容易变质发霉，而且还有损耗。现在啊，真的啊，有这个粮食银行了，可以啊，等到啊粮食价格高的时候、合适的时候啊，咱再结算再买。咱老百姓啊，也能多卖两个钱儿呢。陈玉庆口中说的粮食银行，是当地学习银行经营模式打造的粮食收储中心，不仅解决了农户粮食收储难、晾晒难等问题，农户还可以从这里预支买种子、化肥、机械的成本，等到粮食卖完后再统一结算。我们这个粮食收储中心啊，是按周期和粮户进行结算的。自这个粮户把粮食存进收储中心以后开始算，我们是一年为一个周期。我们呢是每100斤收取1斤的这个存储费用，在这个期间呢，粮户可以随时根据当天的粮食挂牌价进行收买，并且他享受的这些服务啊，他还不用垫钱。今年夏津县东里关屯镇粮食收储中心预计收储小麦10万吨。